再来看到台东市中山路台湾银行旧址原本规划要进行改建，不过坊间却传言遭到了台东县政府以该建筑为历史建物为由而阻挡，而议员简维国就特别的向文化处来求证，而文化处代理处长刘俊毅表示，台湾银行为公股行库，建物只要是超过50年，依规定都必须要走文化资产来评估认定，并非县政府阻挡台银的改建。台湾银行搬迁到中华路的新址之后，规划原址要进行改建，但有传言指出台东县政府以该建筑为历史建物为由阻挡，县议员简维国11号在临时会中特别向县府文化处求证。在县政府的对面有一间是台湾银行的旧馆，是不是？对，它是文化资产吗？目前没有列，因为台湾银行他们想要改建，那搬迁现在临时的这个地址以后，他们针对这一间有提出，那文资审议委员会里面现在委员有不同的意见，是目前还在协调跟补建说明当中，所以还没有确认他的这个文资身份。那我想请教的是，是台湾银行主动提出他是文化资产，还是县府提出来的？我们现在规定的是如果是公有的哈，那因为台银它是公股的银行，所以它的建筑物超过50年以上，它要做拆除的话，必须经过我们的文资的认定。那所以这一栋台银的这一栋旧的厅舍，它因为民间有不同的声音，就是在文资专家还有都有不同的看法，所以我们在文资审议会的时候，这个审议的过程确实是时间有拉得比较长一点，因为各方的意见都还在协调当中。好，所以我整理一下处长的说明，就是说因为外面的坊间是认为说当初台银要改建，可是县政府阻挡了他，而且很快的推说这是文化资产，所以禁止他改建，这是错误的说法是吗？他现在还没有取得文资身份，这文资身份认定还在过程当中，而且送出这个文化资产的认定也不是台银主动送出的，是因为他是公股的行库，所以超过50年的房舍本来就要送到县政府去，他就要送文资的这个认定，文资的允许，是好，谢谢。那我这样了解台银的状态，因为外面很多的民众认为说啊，管建物哦，拢搞这个台银真哦，拢讲伊这储固的啊，袂当个顶替哦，啊，管建物该压吧。如果假设有遇到像这样子的情形，我觉得在文化处应该或是县府当官应该要做比较主动的说明，要做详细说明。是，谢谢议员。县府强调，台银改建一事，台东县政府完全依法行政进行文化资产评估的工作，绝无刻意的阻挡。记者潘俊伟，台东市报道。